要区分现实和想象的界限，好吗，小灰毛？生命是一座迂回的迷宫，除了记忆，我们一无所有。愿你的轨迹永不败露。海一之梦，对他，对所有人都太过残酷了。静，不完美的明天。还记得邀请函上的问题吗？生命因何而沉睡？是啊，生命因何而沉睡？我们仍未知晓这一问的答案，却已然要从这场梦中清醒。又或者，这就是答案本身。离开这里吧，回到你来时的地方。然后，就让匹诺康尼从梦中苏醒吧。正如我所说，我们的计划不是让所有人弃暗投明，而是让他们选择自救。试问，人要在什么情况下才会答案是陷入绝境？就像深海中的溺水者，当一个人的身体和心灵都承受重压，痛苦、迷茫和绝望便会随之而来。而我也相信，纵使人性的弱点让他们驻足停步，但在真正无法前行的时候，人类一定会试图拯救自己。而现在，匹诺康尼有足够多的英雄能引领他们前行。正是因为这自私的本能，即便早已知晓自己在做徒劳的反抗，人们依旧会拼尽全力，尽管荒谬，但这同样是一种抗争。然后，就由你去为众人指引方向了。不是作为救世主，而是与凡人同在的无名客。如此，你们一定能在阳光下相聚。雨要开始变大。在分别前，容我最后提出几个问题吧。在迄今为止的美梦中，你已经和许多人、许多事建立了牢不可破的联系。请问，你会对亲手斩断这种联系感到恐惧吗？如果有一片巨大的梦境，它足够逼真，逼真到与现实无异，那里没有生离死别，每个人都能收获应得的美满与幸福，并永远快乐地生活下去。请问，你会愿意栖身其中吗？倘若这美梦注定支离破碎，任何事物都将离去，朋友、亲人、陌生人，每一个人，他们记忆中的每个人，那些笑容和眼泪，完成与未能完成的约定，最后都将迈向既定的终局。请问，你还会踏上这段旅途吗？我很高兴，答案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已做出决定。聆听、触碰、思考，由此你将获得感受。珍惜它，凭借感受我们得以存在，这也是在虚无面前人类唯一能给出的解答。倘若虚无是生命最原始的恐惧与战栗，任何一种崇高的信念在他庞然的阴影下都显得微不足道，那么在这道影子的背后，也一定存在着世间最猛烈的光源。正如每一个迈向死亡的生命都在热烈的生长，向着虚无的尽头，我们追逐那最初的光。明明身在虚无之中，却要
守望能离开虚无，多么荒诞又没有意义的使命啊！但它必须有人来完成。至于你所说的意义，即便没有它，我不也走到今天了？就算你开辟的未来可能不属于你，它可能不属于我，但一定会属于某个人。你的过去该有多辛苦啊！既然如此，也让我做一件没有意义的事吧。最后，请告诉我你的名字。也许下一刻我的存在就会消失，没人会记得这场对话和你的回答，但我依然相信你的名字应当被人铭记。这片宇宙也会记得他。有些事我已经很难想起，但也有些事我很难忘记。这就是记忆，它是由过去创造，却能在遥远的未来绽放意义的事物。我依然记得，那是我旅途的起点，是我生命中红色的本源，是每一场风雨中最为激烈热忱的事物，那就是我的名字。雷电、忘川守、雅意。金色的美梦要开始躁动，在接下来的长夜里，你恐怕会遭遇许多挫折，见证众多悲剧，最后目中所见只与黑白二字。但请相信，在那黑白的世界中会有一点红色稍纵即逝，在你做出抉择之时，它必将再度实现。而你要仔细咀嚼其意义，然后回到清醒的世界去。都将在那里找到答案。从秩序的网中挣脱了，已经睡得够久了，让你见识下你的起床气。不能动摇。我们该启程了。风雨中的风雨，引渡步伐。又是这样。上下相应。世间万物自当换斗于心，谋事在人。我走，生命聚散于。
听我们的歌声。小命无救。跟上我的节奏，到我了。相遇唯一。永享安乐。阴阳运转，生生不息。愚者千面，游戏人间。你会找到答案吗？我来领悟从梦中醒来了。奏响我们自己的弦，合眼开场。世间万物，但换斗于心，谋事在人。又是这样，小命无救。上下相依。放心，我下手再加把劲呢。我错了，进度还短。我们终将从梦中醒来。不能动摇。你要去哪？这千面游戏人间，你会找到答案吗？请听我们的歌声。相遇唯一。世间万物，自但换斗于心，谋事在人。是老样子，阴阳并转，生生不绝。又是这样，沉沦梦中。今天陪我多玩一会儿好吗？再加把劲呢。来到此处，我为逝者哀哭。终将落下。加入光荣的合唱，归于天堂。
奏响我们自己的合演开场。我下手很轻的，啦啦啦啦啦！各位，跟上我的节奏，倾听我们的歌声。我走，上下相依。我们该启程了。云中路，真名君。万物不离旋律。现实无异，它还能被称作虚假吗？但换斗于心，谋事在人。我走。阴阳并转，生生不绝。来捉迷藏呀！愚者千面。游戏人间，你会找到答案吗？又是这样，我来领悟。从梦中醒来吧，我走。我也要秩序的乐章里已经出现了另一种声音。匹诺康尼最初也是最后的不协和音。各位，跟上我的节奏。被美梦囚禁的人们正在为自由而觉醒。
赛神。请听。小命无救，奏响我们自己的血。合眼开场。放心，我下手很轻的。别动了，来捉迷藏，你会找到答案吗？我为逝者哀哭，诺言终将落下。万物为旋律，静默福音。醒来吧，还是老样，阴阳变转。阴阳变转，陪我多玩一会儿嘛，加把劲儿。精度徘徊，无所不利，上下相依。又是这样。未来会充满痛苦，我们也绝不逃避。纵向我们合眼开场。我下手很轻的。我们该来捉迷藏，你会找到答案吗？你身无巨力，先补上相与一谋事在前。哼！跟上，请听。得志者必得守卫，陪我多玩一会儿嘛，加把劲儿。是你引渡徘徊。我来领悟。我走。哥哥，人性的弱点不是由他人救赎。又是这样，上下相依。我们该启程了。我为逝者哀哭，诺言终将落下。阴阳变转，万物为旋律，横切祷告。来捉迷藏，你会找到答案吗？跟上我，醒来吧。别动了，是你。是如果你我从不孤独，又怎会踏上渐行渐远的道路？最后一次和谈，就到此为止吧。一切发物的功已经完毕，无疑之日已至，哲学的胎儿。为我等重塑天地万象。倘若你们的乐园能拯救更多的人，那以峨先之眼观之。相遇足矣，谋事在前。向你致敬。听到你看的看握住你的信念吗？纵向我合眼开场。命而天
金龙君。老六来了！大化万物，再造了你。一总有一天，我们会从梦中醒来。梦，该醒了。